上坐在第一排的男同学小智摸着胸口，努力的咳嗽，有时候一堂课下来咳嗽至少60次。同学上课受到影响，小智最后选择休学，没想到背后竟然是被逼的。我那真的很可怕，每天带他去学校都好紧张，因为让小孩子知道他会乱想，而且他在学校已经很辛苦了。妈妈难掩情绪激动，心疼孩子只是因为咳嗽过敏，根本不会传染，但现在连基本的受教权都受到影响，而且逼走他的不只是当时联署签名的同学，竟然是班上的导师。他做对我们的说是法律无法可管，我们对他做某些事，法律也无法可管啊！你们自己身体有违规的，我也真的是。这名谢姓班导在录音对话里似乎话中有话，要学生带头排挤小智，甚至还制作表格安排同学在每堂上课时记录小智的咳嗽次数，长时间下来密密麻麻的政治记号。但校方驳斥说是因家长要求同意后才请同学记录的。我们认为说他不了解学生咳嗽的状况，那我们在他同意之下，我们做这个记录给让这个家长参考用的。建制视听关怀教室。做很多关怀沟通过程，已经长达半年之久。根据校方了解，小智去年7月入学，12月份开始请假，到今年1月正式办理休学。而期间家长让小智佩戴录音笔到学校，把老师上课对话录下来后，一一对班上同学提告，让同班师生也很困扰。而对咳嗽同学是否留在学校和其他39名的学生上课权益，让这名谢姓老师失去理智的言论。校方坦言，老师压力很大，将透过其他老师进行辅导。TVBS 新闻苏泰颖、刘璇高雄报道。